要下雨了，今晚就在这儿安歇。快让开！就是，木愣愣的挡在那儿做什么？芝芝乖，别乱跑，娘带知远去捡些能用的东西。我这是真到流放路上了。半个月前，我还在现代，刚拿到全国厨神大赛冠军。再睁眼，我就成了宋家的傻姑娘。喂，傻子，这地儿我看中了，给我起来！放开我姐姐！远哥哥怎么能打你大姐姐呢？到底是没爹的孩子了，什么坏秉性都出来了。是大姐先扯我姐姐头发的。远儿别瞎说，你大姐不是这样的人。好了，别争了，远儿莫要扯谎，给你大姐姐道歉。一群人逼一个6岁孩子，行，今天就先拿你们开刀。知远没有撒谎，他刚就是这么扯我头发的。这只丫头看着怎么好像清醒了？从前吃了那么些汤药都不见好，眼下倒好了，可见是个没福气的。这样，我弟弟还要和他道歉吗？放肆！即便是他动手在先，一众长辈在前，你既清醒了，也该分辨一二，怎么能动手？分辨？我爹倒是愿意信你们这些长辈的话，可他是什么下场？知远想跟你们分辨了，你们看他年幼，不信他的话。我若分辨，我从前是个傻子，你们有谁会信我？知丫头，莫要张狂，你且等着。欺软怕硬，瞻前顾后，果然，越是这种人，越不能退。轮到你傻了，还哭什么？姐姐刚刚不是报过仇了吗？还把他们都骂跑了，咱们也没吃亏。你要是还觉得不解气，等回头我再找机会把宋玉锦打一顿。我不是哭那个，是太高兴了，姐姐居然好了。可惜，这么小的孩子，沿路上倒像个小大人似的护我。我回来晚了，还望母亲原谅。您看看这菌子，各家的吃食已经分配完毕，老二媳妇还是把东西收好吧，回头可别说我们一大家子欺负你们傻子和志宏。这就是你说的让我等着，老陈婆。娘，我的儿，你这是好了。娘别哭，我好了，真好了。娘是不碍事，可你和你弟弟，尤其是你，自小身子骨就比常人差些，这些日子又瘦了好几圈，断了家里的调配和接济，我怕你熬不到北地。我有办法，娘就瞧我的吧。好，那娘就指望我们芝芝了。一个两个都染了傻子的傻病不成？这么点菌子，就算能做出一朵花来，也不够你们3口人分的。宋玉芝，我劝你还是同我道个歉，我帮你跟祖母说说好话，兴许她就不生气了。小娘子有事儿。张校尉，我看你们个个都在吃干饼子泡热水，觉得有些奇怪。上一次在城镇里，你们不是采买过不少食材吗？宋家人这是转性了，又做什么幺蛾子呢？小丫头观察的还挺仔细，马车里确实还有东西，但缺了个做饭的人。我们几个粗手粗脚，没得糟蹋食材。原是这般，那让我试试可好？小娘子会做饭？会一些，不过浪费食材总是不好，所以我只要一个鸡蛋试手。若做坏了，就把我娘刚采的那谱菌子赔给你们，这样可以吗？成，给他腾个位置。食材少点不要紧，基本调料在就行。小娘子准备用鸡蛋做什么？可别是鸡蛋汤，我刚喝了姜汤，别再来汤水。一个炒鸡蛋，再好吃能好吃到哪里去？我先来，别都夹完，给我留一口。香，太香了！怎么可能？就是鸡蛋而已。不是，怎么真有螃蟹的味儿？厨子嘛，最爱看的不就是这个？
今日的饭食就麻烦小娘子了。作为报酬，小娘子一家3口可以和我们一道用饭。多谢张校尉。小娘子，这肉不好吃，还是做别的吧。多谢提醒，不碍事，正好这顿把它吃完。这味儿比城里酒楼还勾人。去，端着盘子回自个儿头吃去。这是你家的。多谢。喂，傻子，你什么时候会做饭的？快吃！我不饿，你要和姐姐先。还有一整碗呢，我刚才数了数，咱们每人能吃3片。最好吃的也不是这腊肉，你尝尝这菌子。你不管它，先自己吃。芝芝，你什么时候学会下厨的？其实我清醒了一段时日了，只是一直不能操控自己的身体。我苦命的芝芝，很多事情我看在眼里，脑子里演练了很多次，不觉就会了。美食果然比劝话管用。芝芝，这个饼你看是不是给你祖母他们？娘别管了，我就是扔了也不会给他们。这饼留着，明天我去跟张校尉要一点猪油，翻锅一烘，又香又脆，保管好吃。明明月前我还是宋府嫡小姐，如今连家里的废物傻子都能爬到我头顶了，不行，不能让他们一家这么好过。张校尉，这天一日冷过一日，差哥们纵使身强力壮，也容易染病。晨间吃口热络的，才方便赶路。这顿我不要工钱，昨儿您分给我的饼还剩一整个，容我把那个翻热了就行。只能多留2颗枕。够了，趁热吃。出发！官差大哥，今儿个太阳是打西边出来了，宋大姑娘还有这么好声好气和我说话的时候，趁我病了抢我差事也就罢了，厨艺还好成那样，连拜码头都不懂。我想喝鱼汤，你去抓鱼。差爷想喝鱼汤。猴子，你做什么妖呢？这种天让人去抓鱼熬鱼汤？头儿，我还病着，手脚无力，就想喝口鲜亮的。再说打水的活计本来就是烧饭的人负责，那也不好让人下水。你们拿渔网去西边试试，天黑前回来。刁难归刁难，他要真敢动歪心思，我也不是没准备。还愣着瞅啥呢？把你手里的石头扔了，下去给我兜鱼去。一路上他若真想害我，早有机会。刁难是刁难，倒还没坏到底。算了，天也晚了，你猴子，搭把手！啊12条，你真是宋家的娇小姐，怎么还有这种本事？回去说。哇，猴子，没看出你有这种本事啊！这么冷的天儿，才出去多久，就打了这么多鱼？哪是我？我要有这本事，还跟你们混一处？早找个靠海的地方淡了。是这丫头片子打的。乖乖，这小娘子也忒行了！打鱼做饭一条龙，今晚大伙儿又能大吃一顿。原来是他撺掇的。这死猴子做点事儿可真是……我不是来跟校尉告状的。
我有另一桩事要禀报校尉。不瞒校尉，我在厨艺上算有几分天赋，但并不会打鱼。今儿个这情况实在诡异。怎么诡异？溪水特别浑，水流也急，杂草、枯叶，还有成群的鱼，全混在一起往下冲。我不是会抓鱼，是他们像在逃命。你觉得哪里不对？我曾在书上看过，下过大雨后，大山里最容易山崩走礁，水变浑，鱼儿崩逃，就是前兆之一。你确定？正是不敢确定，才来报到校尉这儿。您在外行走惯了，见多识广。今儿个真是高运，这种鬼天气，本来还想着能打到东西才怪，没想到才出营地就遇见好些乱跑的野鸡野兔，没怎么费劲儿，都抓了这么多，又是鸡又是兔子，还有鱼，今晚简直过年！我再给大伙儿烫点黄酒，喝他个尽兴！有东西，所有人立刻打包上路！死丫头，焦家精，丧门星，好好一顿热饭，折腾没了。还不知道要走多远，先留体力。好好一个丰收的日子，偏被你这小丫头搅和了。说什么要山崩走礁，这都走了一晚上了，崩你奶奶了个腿儿！是啊，真要有事早出事了。我们当差的对你们宽仁，你反倒搓磨我们，累死我了。昨儿个我还夸你来着，你可真会给兄弟们找麻烦。对不住了，诸位大哥，我这妹妹自小就是这样的，终归是个傻的，做起事来顾头不顾尾。可能我妹妹看诸位差爷收获颇丰，不需要她下厨也能置办出吃食，怕没了差事，一时心急才会这般。我说怎么好好妖言惑众，感情为了自己一口吃，把兄弟几个当猴耍。后头做饭的差事别给他了，手艺再好我也不敢吃。老话说生米恩，斗米仇，今儿个算见识了。要不是个小丫头，老子我得给他两拳。妹妹，诸位差爷也不容易，你还不快和大家道歉？放开我！我妻儿还在里头！快走！宋兄，珍重，你的家人或许还……二殿下，我愿追随你，只求只争真有那一日。宋兄节哀。夫人，芝芝，小远，收东西啦！来，周芷，别送了，别送了，我真不要了。不行，要不是你提醒，今晚咱们可就没命了。就是，小娘子好心提醒，我们还听你姐姐的，把你想成那样的人，你不收，我们心里过意不去。其实也没什么，说来还得多亏侯爷，是他带我去溪边捉鱼。你这小子，咱们头子最公正，回头把这桩事上报，少不得记你一份头功，将来也能升上一升。不对呀，猴子，你既然早知道情况不对，怎么不自个儿上报，还让宋家小娘子来说？可不是，你说咱们更信，没得埋怨人姑娘家。现在想想我还臊得慌。当时毕竟只是我的猜想，无凭无据的。侯爷重视起来，说要再去查探一番，能做准了再和校尉禀报。偏我是个藏不住事儿的，回了营地立刻去找了校尉。我还想热个饼吃，这小汤锅施展不开，不知道诸位方不方便再搭个灶，把大铁锅架上去。方便，我来搭灶。你为什么帮我说好话？我明明什么都没做。这功劳与我有什么用？是能免了流放，还是能得朝廷嘉奖？索性分给你，换些便宜的好处。可你都没和我商量，就把功劳分给我了。若我现在不认呢？那我只好用这副模样，在之前的话和众人复述一遍。好个机灵的小丫头，
也只有你家那些不长眼的东西，错把榆木当珍珠，却把你这颗宝珠弃之不顾。侯爷，我服了。后头这一路上你放心，不管发生什么，我一定让你们一家三口平平安安、舒舒服服的。谁要为难你，我第一个不同意。这口热的下去，才算真活过来了。小娘子这手艺没得说。妹妹如今可威风了。宋大姑娘这么闲，要不你来刷锅？半份功劳换来的帮衬，值。没有他，这双手怕是早烂完了。小娘子，听好了，丰州城是大楚最北的边城，半边靠海，海寇常年侵扰；另一边又挨着北戎，边境摩擦不断。这地方戒备森严，又常年缺人修边防，所以才成了流放犯人的首选。我们呢？你家这境况算不幸中的大幸，流放成平民，往后不得科举入仕，可比去服役强。这是我自己画的，每次来往都带着。城里哪些地方贵，哪些铺子物美价廉，都标了。一路上的照顾，加上这地图，咱俩的账就两清了。这是侯爷我攒的老婆本，便宜你这丫头片子，进城值班街像样熬夜，别小小年纪冻出一身病。侯爷这老婆本也忒薄了些，怎么当我堂姐夫？你这丫头片子忒粗些，还记仇呢！侯爷这份心意我记下了，山水有相逢，来日我百倍还你。你这丫头忒能吹，仔细不打闪了舌头。姐姐，咱们到家了吗？快了，咱们去衙门登记一下户籍，马上就回家。好，到家喊我，我帮着一道收拾。你不是有本事笼络人心吗？怎么不让那些官差走前多掏些银钱给你？我说，你怎么敢那么对祖母，那么对我？感情你们不知道啊。你要先在这儿排队，我去寻人问问具体情况。阿言媳妇儿这是怎么了？前头那股张扛劲儿呢？前头二房只管自己好吃好喝，现在知道慌了。二婶有什么好慌的？您家芝芝那么有本事，眼下不过是凭空变出30两户籍银钱而已。就算变不出来，住到城外村子里也是一样的嘛。宋家现有人口51人，这数目嘛，劳你稍待。前头是我糊涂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教唆芝芝对您不敬，您要怪就怪我吧，我不奢求落户籍了，只求您念在骨肉亲情的份上，给他们姐弟一条活路。二婶，别怪我这当小辈的多嘴，一人做事一人当，这一路上宋玉芝如何表现，我们都看在眼里。她欺负我便也罢了，那是全然不把祖母放在眼里。那会子怎么不念骨肉亲情？锦丫头，阿周到底是你二婶，怎么能这般得理不饶人？这样吧，远哥还小，我不同他计较。可芝丫头眼下16，又已开智，为人处事也该知道些规矩。只要芝丫头在所有人面前给我跪下，磕上100个头认错，我来代芝芝磕这个头，求您大人有大量。娘这是做什么？他们为难你了？谁为难你娘了？不过是他为了让你们一家3口有个户籍，替你给祖母赔罪致歉而已。娘，没必要求这些人，也没必要担惊受怕，往后咱们过自己的。芝丫头，你可想好了？这说出去的话就像泼出去的水，你难道是想分家吗？我就是要自立门户。你疯了，实在放肆！怎么，老太太这是又想喊下人？岂有此理！你这是要造反！造反？咱家不是已经被冠上造反的名头了？不然怎么出现在这儿？一回生，二回熟。我不是同老太太商量，只是通知你罢了。
长辈在不分家，你若自作主张执意分家，可别怪我把你们一方从族谱里剔除。都到这儿了，您老还提什么族谱？老太太快认清现实吧，往后咱们就是平头百姓，还是不得科举入仕的那种。芝芝，娘没事的，娘再帮你说说好话，带你给老太太磕100个头，总好过。娘，没事，你听我的吧，我自有成器。阿周，念在你是个好的，远哥也年幼，我便不和你们一般见识。我会为你们母子缴纳户籍银钱，还会为远哥请大夫仔细瞧瞧身体。只要你跟芝丫头断绝母女关系，我们母子3人绝不可能分开。老太太不必多言，如你所说，说出去的话泼出去的水。今儿个就在衙门里，请诸位官差做个见证，就此分道扬镳。要办就办，后头还有人等着。好，好得很。老身倒要看看你们这孤儿寡母的如何在丰州城里讨生活。慢走不送，不劳您费心，便是我们讨饭，也不会讨到你家门上。祖母怎么就同意他自立门户了？若家中其他人效仿，往后可真要无人可用了。你真当自立门户是这么简单的事？可宋玉芝那手厨艺……傻丫头，南甜北咸，东辣西酸，天南地北，口味不同。前头他做的赛庞鱼乃是鲁菜，周氏祖籍鲁地，估计是私下里教他的。你何曾见过10几岁就精通各地菜系的厨子？更何况他早先还是个痴傻的，他如何能立足？不过痴人说梦。钱放好，丰州城鱼龙混杂，别露白。下个月这个时候准时来衙门报到交银钱。多谢。到了。芝芝，我们的银钱，不然还是去城中破庙歇歇脚。左右咱们过去一路都是这么过来的。娘和我确实能对付，但知远不能再凑合，他得好好睡一觉。而且文书特地提醒我们放好银钱，想来城内也不是那么太平。客官，打尖儿还是住店？住店，不知有几种房间？上房已经住满，普通房1晚100文，下等房1晚50文，还有大通铺，按人头算10文钱一人。不过大通铺不供应热水，其余房间热水不另收钱。就要一间下等房。芝芝，娘和弟弟在客栈待着，我去外头转转，天黑前回来。为母则刚，不能总让芝芝一个人撑着。丰州肉人口味重，爱实在，后头做吃食就朝这个方向走。大娘，敢问城内最大的酒楼是哪家？那自然是吉祥酒楼，几十年的老字号了。东家凭手艺发家，主职都搬去京城了。
祖籍这边舍不得撤，留了旁支经营。小哥打听这个做甚？可是要去那里吃饭，别怪我没提醒你，吉祥酒楼的饭食可不便宜。多谢大娘提醒，我不是去吃饭，是想去找行当。这倒简单，入冬不久就是年，不只是吉祥酒楼，城内许多大小食肆都会招人，拿上户籍文书去建工就行。正式户籍才好使。你这短居证明，住店查验可以，酒楼14建工难。前些年北荣奸细混进城，潜到酒楼14里，一副毒药下去，毒死不少人。从那以后，吃食相关的活，谁敢随便招没正式户籍的人？出了事儿，东家担不起。死循环。城西码头来往船只多，摊贩也多，自己支摊做小生意，倒没那么卡户籍。摊位怎么收钱？固定摊位贵，1个月1两到5两不等；临时摊位便宜，按天算。若一时拿不出现银呢？差倒不算凶，能用东西抵，或者挣了银钱收摊前交。猪下水便宜，重口，分量足，每10文开局必备。猪肉25文1斤，棒骨便宜些，得搭肉卖。猪下水呢？2文1斤，一副起步20斤，少了不卖。现在没有，早让人买空了，要就提前订。除非你一口气买几10斤猪肉，那倒可能给你当搭头。卤猪下水还要香料，香料贵，买不起，除非自己找。一个人进深山没底，走到城门再进山，天黑前未必赶得回。海边或许能凿洞钓鱼，卖鱼汤也行，只是这双手。进山啦！工钱30文日结，天黑前回，上车就走。老黑，不是我笑话你，人家烧炭都是天不亮进山，在外头烧几日才回，你这晌午才出发，还天黑前就回，能烧出什么？别提了，烧炭的人前几日就出发了，今早本该把他拉回来，却有人报信儿说1个2个不知道怎么都病了。我一大早就准备找人去替，偏车轱辘坏了，修到现在才修好。是人家等得不耐烦，还是你见天晚了，不肯按整日工钱结算，才把人气走了？现在从牙行招的短工等得不耐烦，跑了好几个，凑不齐一车人。掌柜的，我见工。你多大？有15没？我16了，不过小时候生过病，坏了底子，所以身形瘦小了些。你管这个叫瘦小了一些？我知道自个儿人小力气弱，也不敢要全部工钱，您看着给就成。若你能做活，我按说好的30文给你；若做不好，至多15文，不能再多了。同意就上车。同意。冷是不冷了，臭也是真臭，忍一忍，先进山。仙女，有仙女！是啊，我也看见了，是仙女。老黑掌柜，你说这是病了？我怎么看着像鬼上身？这30文工钱还想让人卖命？我不干了，我也不干了！快走，完了咱们怕是也……别走！我给你们加工钱，50文不行就100文，不200文。有钱挣也得有命花才成。老黑掌柜，你也是帮东家做工的，生意又不是你的。那个姓苏小子呢？莫不是已经被鬼怪害了？别把自己搭进去，快进城报官吧！哎，我在这儿呢。你小子不要命了，还不快出来！你别跟我说你肚子饿了，想在这吃一顿再走。不是，我刚进来就闻到菌子香，锅里还有余温，说明不久前这里还有人在做饭。这能说明什么？说明煮这锅汤之前，营地里仍有神志清醒的人。你的意思是这锅汤把这些人吃成这样的？前头您家伙计回去说，烧炭队伍里病了不少人，山里天寒，染风寒互相传染，正常。今儿个又起风，想来有人想喝点热菌汤去寒，没想到好心办了坏事。吃错菌子确实会让人有幻觉，可那都是个人的幻觉。你看他们一问一答的，我还是觉得像鬼上身。菌子中毒也可能产生群体幻觉。群体幻觉？你越说越玄乎了。若真是菌子中毒，拖久了会死人，可他们不信，就只能找证据。找到了，就是他。宋家小子，快别瞎扯了！历来都知道菌子越鲜丽越毒，这纯白的有啥危险？这菌子表面光滑，菌肉白色，菌切离生稍密，唤作白毒伞蛾墨菌，别名白毒伞，剧毒。
所幸这一大锅菌汤里只有这么一小颗。想来营地伙计只分着喝了汤，还没开始吃里头的东西，不然神仙难救。我家村里有人就是上山采了一种白什么伞，吃了就没命了。没错，这白毒伞的名号我好像也听过。你俩早不说，没得让宋家小伙子解释这么多，还等什么？快把人往板车上抬！宋雨薇，宋小伙计，今早的事多亏你了。你看你是直接跟我回城，还是留下？您客气了。我想在山上留一阵，寻摸点野菜、菌子之类的东西。行，你是个有成绩的，自己小心。第2车还得拉炭，第3车才正回城。你天黑前回来就行。小铁锹、袋子、绳子都在那儿，要用自己取。山药藤，够了，回去。野猪，一猪二熊三老虎，就我现在这小身板，撞一下都够要命。没事吧？没事，快走吧。方才我听到了野猪叫，也不知道它还会不会……你说的是这头吗？刚才的破空声，是你射的箭，好厉害的箭术。沈烈虎，我们事先说好的，这野猪得抓活的。你把它一路赶到山脚，咱们再想办法打晕，怎么把它杀了？你知道活猪和死猪差多少价钱吗？事先说好的不假，但我把野猪驱赶到这里时，在高处发现了这位小兄弟，差出的银钱再多，终归没有人命珍贵。赶哭这野猪是他赶过来的，难怪方才歉然。我身上没带银钱，等结算出这猎物的工钱，会给汤药费于你。沈猎户可想好了，这野猪200斤左右，大概能出150斤肉。城中收肉匀价20文一斤，也就3两银子。按咱们说好的，我帮你运回城处理卖肉，还得抽1半，你拢共只能得1两半。城内医馆请一次大夫，随便开2副汤药，可就得1、2两。等于你忙活一趟，1文钱捞不着，还得倒贴。我爱，本就是我应做的。我才从城里出来，猪肉铺里猪肉是25文一斤。你也说那是猪肉铺子的卖价，收价和卖价能一样吗？行，那我再问你，你说200斤的猪出150斤肉，难不成这也有错？我这还多说了呢。出肉比倒是大差不差，可你怎么只算猪肉？你没算银钱的那50斤里，猪下水能卖2文一斤，猪皮能做猪皮冻、猪皮饼、猪皮丝，猪毛坚韧有弹性，可以做刷子，体甲筋膜是药材，还有这一副獠牙，做装饰品也好，收藏也好，不愁卖。天寒地冻，这野猪冻在雪里不会坏。不久就是年节，富贵人家送礼正需要这个，只会供不应求，想来还会比平时贵上不少呢。你这小子，关你什么事啊？怎么不关我的事儿？方才沈猎户说了，要把他结算的工钱赔付给我，等于这半头猪都是我的。你说关不关我的事儿？如此种种，这200斤野猪怎么也不会只值3两银子。沈兄弟，你别听这小子信口雌黄，咱们自己的营生，哪轮到旁人说嘴？这位小兄弟说的不错，我既已答应赔付汤药费，我份额内的野猪便该由他做主。沈猎户，咱们合作这么久，你偏帮个外人，没这种道理。往后咱们还是别合作了。哼，随便你，老子不做你这生意了。马上天黑，看你们怎么处理这野猪。你别怪我多嘴，我纯粹看不惯他那副奸商嘴脸。不过我没想到他会直接说不同你合作了。谢谢你方才维护我。没关系，
我同他本也不相熟，只是恰好住在一个村子，觉得合作方便。没了他，总归还有旁人。只是他有一点没说错，从前都是他带人帮我运送猎物，现下只能靠我自己。宋小伙子，姑姑你在这里，让我好找。我有法子把这野猪运回城了。我把中毒伙计送到城里医馆了，老大夫诊过，说真是先染风寒，后中了君子毒。老大夫看了那白毒散，脸都变了，又是催吐，又是灌解毒药，总算没出人命。老大夫说，那君子服下后数个时辰就会毒发，若被那些人劝着下山回城，再去报官，等官差来定夺，这些人必然活不成。我是粗人，不会说好听话，但这份恩情我记心里了。掌柜的客气了，我这儿倒有一桩事想麻烦你，能不能借板车一用？这有啥？宋兄弟都开口了，板车尽管用。掌柜的方才在营地外头，不是看见我才过来的吗？怎么像到了跟前才发现我？天一暗，我眼神不大好，一开始没瞧瞧你。我是认识沈猎户，大老远一瞧，还当他手里提着个半人高的剑筒，准备问问他见没见到你呢。我就不该扯这个话题，矮子也是有尊严的。沈兄弟往常不都是和牛二一道吗？今儿怎么自己进事儿？牛二心太黑，今日已经散伙。散得好，过去你俩走得近，有些话我不好说。他那人出了名偷奸耍滑，占便宜没够。牛二气量小，城里又有一群狐朋狗友，未免夜长梦多。我看还是趁早把这野猪脱手。刚死的野猪和死了夜的野猪不是一个价。之前猎物都是牛二负责出售，现下倒不知卖往何处。我跟一家酒楼掌柜有些交情，我带你们去。那就拜托掌柜的了。这个时辰了，店里什么都不收，快把车赶走，别挡客人进门。是我眼拙，没看清人。黑爷这是来找我们掌柜。是，劳你通传一声。将来我也要开一家不输吉祥酒楼的大酒楼。这是吉祥酒楼吕掌柜，不错不错。这么壮的野猪，又是年节前，若能抓活的，少说能卖100两。现下死透了，我这净多只能出30两。这野猪才死不到半个时辰，又是头上中了2箭，别处都完好无缺。吕老哥，你这价可别压我兄弟。咱俩一个村住过的，我是啥人你不知道？活日猪可以找人运送，往州府甚至京城那样的地界送，那边客人出得取价。死猪只能在丰州城里售卖，所以价格差了数倍。小兄嘟你年纪不大，见识倒比一般人广。我这老哥确实是厚道人，你们看。这个价公道。这是原先当着牛二的面，我说了我那半头野猪赔给你当医药费，现下你帮我把野猪卖了，属于牛二的那半份也该归于你。沈猎户，这野猪是你射的，出力最多。牛二不足为惧也好，打猎有本事也好，这都是你本钱。老黑掌柜能带我们见到吕掌柜，是帮了大忙。还有这板车，若是自己的，借了也就借了，可这是柴炭行的板车，沾了血，回去要洗刷，要请伙计吃饭堵嘴，真被有心灵告到东家耳朵里，未必没有麻烦。我确实缺银钱，但我只是差个本钱，有手艺傍身，往后不愁安身立命。大家都出了力的事，让我一人拿银钱，我心下难安。我自认比宋兄弟年长，却没想到这么多。不过我不用分银钱，我是为还宋兄弟人情才搭手帮忙，洗板车和请伙计吃饭用不了几个钱。我不善言辞，但今日若不是遇到你，即便抓到活猪猪，在牛二手下也得不到这笔钱。你若不收，我也心下难安。我也没说不收，我前头还想着分3、5两银子呢。这人会武，而且不低。野猪与我不算稀罕猎物，牛二亦不足为惧。我也有自己安身立命的本事，所以你尽管收下。多谢。我跟2位兄弟都投缘，相请不如偶遇，咱们就近找个地方喝顿酒水咋样？
不了，我跟我娘说天黑前回去，眼下已经晚了。行，这时辰城门下宵了，沈兄弟总得跟我走吧？去我那儿对付一宿。哎呀，咋了？我的野山脑呢？两位大哥再等我一阵，我去问问吕掌柜收不收山药。这宋小兄弟可真是个妙人，说他缺钱吧，30两都不独吞；说他不缺钱吧，一根野山药看得比眼珠子才贵重。不到4斤，吕掌柜按4斤市价，给了80文。卖出去了，我乐糊涂了。今日工钱还没结给你呢。今日多谢二位，我先回客栈。10两银子110文，进城第1天够了。1份给志愿请大夫，1份做小生意本钱，1份租屋子，还要置办衣裳、锅碗瓢盆。回来晚了，娘担心坏了吧？外头风凉，怎么不在里头等？没事儿，前头一路都过来了。客栈附近铺子多，风也不大，在客栈里待了1整日，正好出来散散。我今儿个挣了一些银钱，刚又在街口问了医馆诊金，正好把志远带过去瞧瞧。姐姐一定很累了，我自己下来走吧。姐姐方才问了，这里看大夫不贵，但是吃药要很多银钱。你现在病着就该多休息，不然病得越来越严重，岂不是要花更多银钱？那我听姐姐的，我吃1副药就好。如果1副药太贵，吃半副就好啦。等我好了，我也去挣银钱，都给娘和姐姐用。风寒外侵导致的急症，另有脾胃虚弱、气虚泄血，令弟年纪尚轻，吃半个月汤药调养，往后再注意些，定期复诊，应不会落下hom杯。银钱方面，老夫尽量选平价药材，半个月汤药收你3两银子。若银钱不凑手，先开5日也成。今日诊分免了。劳烦您先给我们开5日的。忙了一下午，将挣了20文。娘这个想法很好啊，客栈住的大老粗，出门在外，衣服破了烂了是常事，可不就需要人缝补。那10两银子是意外之财，800年遇不上第2次。那110文才是我凭真本事挣的，说来也没比娘帮人缝补多多少。回头咱们可以买些好料子、好绣线，娘绣帕子、抹额之类的，还愁没人买？帕子、抹额都是我绣惯了的，那鞋底、量体裁衣也算在行。过去你爹就只爱穿我做的鞋，可以。等我回头盘2个铺子，我做吃，娘做女烘，咱们双管齐下，不出几年，日子不会比从前差。盘铺子得多少钱？还一盘就是2个。不过你说的对，日子都是人过出来的，只要咱们一家3口齐心协力，总归会越过越好。娘，姐姐，那我呢？我也是咱家的一份子。大夫爷爷都说了，我吃半个月药就能好，我也要帮忙把吃药的银钱挣回来。那你先把身子养好，然后想想将来要做什么。好，那我慢慢想，想到了再告诉娘和姐姐。娘和弟弟还没用西线吧？我也饿了，我去要点吃食，再要点热水。热水倒是有，灶上的火没熄，烧上就行。可后厨没剩什么食材了，职业厨子家里有事儿，晚上回去了。本说去就回，不知道被什么绊住，过了宵禁都没回。客官若不介意，小的随便给您做点儿。不过小的这手艺，我自己用一下厨房可好？按食材的银钱给。行。我想熬锅海鲜粥，1碗米，加上这些小虾、小螃蟹，一共多少银钱？这些都是挑剩下的，又死了，您尽管用，看着给几文钱就成。
客官，这粥能不能给小的尝一碗？我留一碗给你。吃过东西后，我还想借炉子熬药。没问题，热水也给您烧好。姐姐回来了！你这小狗仔还真灵。是姐姐做的吃食太香了。咱们芝芝的手艺真是没话说，娘前头是真想差了，有这手艺，咱们还愁不能安身立命。这粥太好吃了，比以前家里厨子熬的还好吃。姐姐，这粥贵不贵？一大锅几文钱。那姐姐往后有空就我做这个。海鲜做的，一顿半顿还好，常吃怕你肠胃受不住。而且可惜呀，海鲜做粥好吃，爆炒也另有滋味。香辣蟹、剁椒鱼头、蒜蓉蛏子、椒盐大虾。姐姐别说了，我马上乖乖喝药，一定把病养好。往后要是不舒服，也一定不瞒娘和姐姐了。客官要不要帮忙？不用，小哥，这锅粥没怎么动，可是不合口味。不是，小的在店里还算好吃好喝，可家中老母亲和兄弟姐妹长饥一餐饱一餐。客官这粥太好喝了，小的尝了一小碗，剩下的想明早下职带回去给他们。那放到阴冷处，别捂坏了。今天咱们去寻摸个屋子，常住客栈不是回事儿。赵大厨，这样不好吧？2间卧房，1间堂屋，再有一个灶房。城东太贵不要，城北靠北容，城西码头太杂也不考虑，最好城中或城南。预算呢？3两银子1年。符合你要求的就这么几间，后头再遇到合适的，我再带你们看。那个会做海鲜粥的小哥呢？人去哪儿了？支远的汤药费不能省，真要落下病根，往后再多银钱也挽不回。实在不行，就先多花银钱把屋子租下，再去找梁工攒本钱。柴炭行那种活儿，一日几十文也能积少成多。你俩别急，明日不让你们跟着跑了，我再寻摸寻摸，总归有办法。都这个时辰了，那孤儿寡母还没出现人影，别是偷了咱们客栈什么东西逃了吧？掌柜的，别在这儿干着急，不如去看看房里少了啥。少搁那儿胡沁，人家说话做事文绉绉的，原先显然是好人家出身，你也别在这说风凉话，还不都是你惹出来的祸事？掌柜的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客官总算回来了，再不见您，我都要满街都找人了。丰州城有位魏先生，正经科举入仕，考到进士，从前一直在外头当官，去年才致仕回乡。他家老太太上了年岁，回老家后水土不服，瓮口一日差过一日，大夫瞧不出所以然，魏先生夫妇急坏了。前儿个魏家出了选买花红，不追是谁，只要做出合老太太胃口的饭菜，便能得5两银子。客官前头剩下那锅海鲜粥，恰好让魏家老太太闻到了香味儿，喜欢得紧。如今正寻客官过去。我剩下的粥是送给小二的。魏家老太大冷天不可能来客栈吃饭，这里头果然有事。那后头怎么个章情？需要我再做别的吃食，还是？魏家要求客官去魏家现场再做一次粥汤。可以。你带客官去魏家。路上好好说话。客官，说来是小的对不住你，是小的鬼迷心窍，听了赵大厨的话，把你粥送到了魏家。赵大厨昨晚本该值夜，说家中有事是假的，他想讨好魏先生，夜里特地去请教几个去过魏府的大厨，
问魏老太太口味。可那些大厨也纳闷，明明都拿了看家本事，老太太就是不买账。今早我把剩下的海鲜粥翻热，准备下直带回华。赵大厨尝了一口，问了来历，转头就把那锅粥送去了魏府。然后呢？魏老太太闻到香味是有些异动，可魏家看出那粥是翻热的，老太太身子又不好，谁敢让她吃副鲜的？魏先生让赵大厨再做一锅新鲜的送去。赵大厨回客栈后问我步骤，说赏银咱们对半分，何必便宜外人？客官走后，小的还是把步骤告诉了他。赵大厨还特地用了新鲜好海鲜，没想到那粥送去后，不但没得赏银，还让魏先生发了火，说老太太喝了直犯恶心。我肯让他看，就是因为不怕偷师。熬粥最讲火候，食材大小、新鲜程度、去腥手法全都不一样，照本徐吃，能做成才怪。魏先生动了真怒，赵大厨也害怕，回客栈漏了帮你，这才让掌柜套了话。所以客官一会儿多担待些，两边都不是咱们平头百姓惹得起的。哼，那位炸厨没过来，换了个更年轻面嫩的。小哥看着年少，别怪我没提醒你。我们老爷脾气不算坏，但顶孝顺。你们若为了几两赏银，一而再再而三的愚弄，弄得老太太胃口更差，可得自己担后果。赵厨子是通判远亲，没弄清他到底是狐假虎威，还是确有关系前，不能贸然撕破。府里人口简单，只有老太太和老爷、夫人，除了正餐便不吃其他的。现下午饭已过，不剩什么东西，小哥看着做吧。老太太早上能对海鲜粥异动，应是不讨厌虾。老人常务弱，要清淡滑嫩，好消化。鲜鸭豆腐滑蛋羹，步骤少，出菜快，成不成就这一道。小哥旁的不说，这剥虾手艺是真不错。你这是下了不少苦功吧？确实练了挺久。小哥快随我把盛上，晚了我家贾太太该午歇了。上午送粥来的那个赵厨子后头怎么说？刁钻得很。第一回送来的粥，母亲好容易有些异动，让他再做新鲜的来，他却推说客栈家伙事用惯了，不肯入府。再送来的海鲜粥，腥臭的熏人，母亲别说吃下肚，陈家用的别的东西都吐干净了。我派人去客栈，本是想警醒敲打赵厨子，客栈那边估计顾及他和赵同判的关系，竟派了个14、15岁的小少年来下厨。14、15岁的少年能有什么厨艺？分明是被推来顶缸的，也可怜见的。我知道，一会儿走个过场，不会为难他。什么味道这么香？我穿来就被流放，前儿个才到丰州，不可能见过他，只能是原身记得。宋老大人忠言逆耳，我实乃一片好心。老夫屹立朝堂数十年，你却已然成了白身，凭何登门大放厥词？还是先顾好自己吧。魏先生离京前，怕是提醒过宋老太爷什么，可宋老太爷自视甚高，没放在眼里。唉，这蛋羹真不错，一不注意就全吃完了，不然怎么也该给你们尝尝味儿。母亲终于能用下饭了就好，我和老爷看着您吃就很高兴。哈哈哈，难得见母亲这样胃口大开，这位小哥厨艺委实高超。倒是我前头想窄了，想着小哥年岁不得大便。你是宋家的？我确实姓宋。早前离京之前，我曾劝过你家老大人。后头听闻你家的事，没想到再见老大人的后人是现下这副光景。你家里人可都还好？宋家其他人应该还好，不过我不大清楚。打从进了丰州城，我便和母亲、弟弟自立门户了。你是宋家的孩子，可怜见的
怎么成了这副模样？一路上受了多少苦，往后又该怎么办呀？流放路上自是受了一些苦，不过都过去了，往后也不发愁。您刚尝过我做的吃食，我有手艺傍身，自然不愁生计。等日子好了，养伤一养，也就不会这副成容了。可你从前也是大户人家的，现下却要……我凭手艺挣银钱，谋生路，前路纵有万难，总不能还没去做，没去尝试，就先自个儿缩了。日子是人过出来的，会越来越好的。家里可还有红枣桂圆酒？若是还有，使人送来一些。自是有的。这个时节喝着最好。你们天寒地冻赶了路来，身上多少带寒气。我这酒是早前自己酿的，不算贵重，你带一壶回去喝。这是先前说好的5两玄拟花红。多谢。才刚进城，还未寻到落脚地，家中事务多，便不叨扰了。赵厨子的事你不必担心，我心中有数。往后若遇上什么麻烦，可以来寻我。我须长你父亲一些年岁，旁的不说。多谢为你出声。魏先生，难得宋家那孩子做的吃食对老太太胃口，两家又有旧，那孩子也利落，讨老太太喜欢。老爷怎么不把人留在家里？你不懂，瞧那孩子谈吐举止，就不是需要人可怜的。如他所说，他有手艺傍身，也有那份心气儿自立门户，来日必有自己的造化，咱们何必把人小瞧了去？可老太太完后若还想吃他做的东西，母亲已经打开了心结，胃口自然会好。往后真想吃，多照顾他生意就是。还有，他到底是宋家的后人，咱们往后可以照拂他，但不是现在。来日方长，母亲应也是这个意思，所以只送了一坛黄酒，没说其他。我记得听你爹提过，有位姓魏的翰林大人素有才名，写的一首好诗文。魏不是大姓，应就是这位魏先生了。没想到现下也是。魏家境况比我们好，只是行事低调，家里应还有后人要考科举，不然按魏先生的孝顺程度，不至于只给5两悬赏，也不至于到眼下才弄悬赏。那赵厨子怎么回事？先想用你熬的粥邀功，后头又说咱们卷了东西逃跑，实在令人恶心。跳梁小丑罢了，他以为自己聪明，其实魏先生心里门清。但只有千日做贼，没有千日防贼。他有些后台，箱中的果子让我摘了，心里肯定不乐意。趁时辰还早，我再去找衙人一趟，把屋子的事敲定。娘和弟弟下午别出门，咱们没多少行李，争取明早直接搬走。这样的小院儿，5两一年很公道。原本不愁租，只是隔壁2户人家，一户是开肉铺的杀猪柱，日日院里飘血腥味儿；另一户更不得了，是衙门里的公职鬼子手。冲这2位煞术，等闲人不敢往他们中间住。我回去同家里人商量。您银钱凑手了，屋子好找。今儿时辰不早，先回去商量。若定了，明早能过期入住；若顾忌，我明儿再带您看旁的。其他选择也有，不过位置最便捷的就是这几个。明日再看，可能得走远些。我倒觉得清水巷那间最合适。世人常说屠户卷自走身上带煞，我不怎么信。真论起来，咱们还是流放过来的，命都等于捡的，身上的煞气还能比他们好了去。最后就是往后你做吃食生意，隔壁有屠户住着，反倒便利。娘说的不错，我特地去打听了，2家人都不坏。屠户姓张，虽在家掏猪切肉，弄得附近能闻到血腥味儿，但他家会来事儿，3、5不时给街坊送些骨头、猪下水，可见后世。做刽子手那家姓周，早年家里人染10亿，他为筹钱给家中病人治病，先去衙门帮着料理后事杂物，后来补了县衙炼葬差役的缺。我打听过，他从不刁难勒索逝者家属，也不会轻慢怠慢亡者身后事，遇上无亲无故的亡者，还会自掏腰包帮着置办简易棺木入土。咱们孤儿寡母最怕被欺负上门，有这2位坐镇，往后要操心的事情倒少了。娘和姐姐都不怕，我当然更不会怕啦。
付钱。虽是租来的，总算有个窝了。太贵，家里有娘会针线，等安顿好买布和棉花另做。生产力气工具，靠他们挣钱，不能省。宋玉芝，好巧啊！你这是哪里发了一笔横财，居然有银钱置办这些东西？你还不知道吧？落好户籍后，祖母带着我们购置了个3进大宅，就在城东最贵的地段。祖母怜惜我一路受苦，还为我添了好几个下人。瞧瞧你这模样，委实可怜劲儿的，比我新收的丫鬟还不如。怎么，听着是不是羡慕坏了？这样吧，终归大家都姓宋，你跟我服个软，说几句好听的，我赏你几文钱如何？真的？自然是真的。反正我随手打赏给乞丐的也不止这么多。我不是要打你，是警告你。如你所见，我都穷成这样了，若一时起了歹心，抢你几两银子，再打你一顿。我警告你，这可是光天化日、大庭广众之下。宋老太太素来好面子，你说我若这么做了，她会不会为了几两银子、几拳头的事闹到官府？好狗不挡道，再跟着我，可别怪我不客气。臭要饭的，这般张狂，小心我！跑啥啊？我就想给他看看我新买的菜刀而已。城东3进大宅，少说7、800两，甚至上千两，加上落户籍银钱，怕是1500两上下。宋老太太再能藏银票，也终归有限。这样养着一大家子，早晚坐吃山空。不过，和我已经没关系了。你家这是已经搬过来了？怎么买这样多东西？要不要帮忙？前头家里遭了难，东西短缺的多，我自己弄就成。一会儿搬搬弄弄，免不了弄出动静。诸位婶子嫂子担待些。你家也太客气了，远亲不如近邻，有什么短缺只管招呼一声。头一天搬来，本就该洗洗刷刷，别不好意思。来了。我才敲门，还没出声，你怎么就随便开门？往后不好这样。没有啦，我不是随便乱开，我听到姐姐跟别人说话了，还听到门外只有姐姐一个人的脚步声，才开的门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啊，我不撒谎。不信姐姐等着瞧，马上又有人来了。我就住隔壁，夫家姓张，你们唤我张婶子就好。逃难路上，我家男人没了，往后就是我们孤儿寡母一家子生活。我家人口也简单，父母兄弟姊妹都不在城里。平时遇事也是靠街坊四邻帮衬，你们若有什么要帮忙的，喊我一声就成。娘怎么没等我回来一道干活？娘无甚本事，只能趁你在外奔忙，把家里庶务料理好。我也帮忙了哦，院子里都是我扫的。早知道我就把扫好的东西都清理好，再给姐姐开门了。已经很好了。上午来的时候，院里还有好多杂草呢，现下只是乱了，再扫一遍不麻烦。倒是除草弯腰一颗颗拔，累坏了吧？不累，娘说的对，外头的事都是姐姐在忙，我们帮不上什么，把家里料理好了，姐姐就能多休息。怎么就帮不上？一家人不说两家话。打扫屋子本来就是很累人的活儿，后头还有一桩事要麻烦娘。县城被褥太贵，我只买了棉花和棉布，今儿晚上歇觉前，
得娘先缝一条被子出来，不然咱仨都得挨冻。这有什么难？弹好的棉花，裁个被套，把棉花绷进去也就成了。手头还剩4两左右，起码留1两支撑门庭。再过20数日还要交300文临时户籍钱，本钱仍不丰厚，还是按前头想的，从码头摆摊开始。亏我前头还说远亲不如近邻，却没帮上什么忙。本就是我们自家的事，婶子下午搭把手，就是帮了我们好大的忙。我男人方才下工拿回来一些猪下水和骨头，还望你们别嫌弃。那感情好，我刚想准备西膳呢，等我做好了再送些给您家。好孩子，那就麻烦你了。隔壁孤儿寡母一家不容易，我跟宋夫人又投缘儿。一会儿他家孩子来送做好的猪下水，你们可不能嫌3嫌4，记得好好道谢。我才不要吃猪下水，臭死人！猪下水你不爱吃就不吃，你爹今天特地留了瘦肉，拿一会儿炒肉给你吃，好不好？不好，瘦肉一点都不好吃，又柴又硬，我要吃排骨，还要肋排。死兔崽子，你真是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！你爹小时候要有你这样的好日子，至于去杀猪？3个小子都不省心，你也累了。我拿银钱去馆子里买点排骨，你再切点酱菜，就这么用西膳吧。不成，栓子头上还得连着换药，免得留疤。咱们这儿药价你又不是不知道。那我现在去斩些排骨出来，咱们自个儿做。你光说我累，难道你不累？年前家家户户做腊肉、灌香肠，你一整个白日都没歇过。古代猪没那么肥，多数人肚里缺水，油脂不能全去，得留一部分香味。一副卤料几10文，贵是贵，但卤汤能反复用，只要食材洗干净，轻易坏不了。卤下水需要时间长，不知道您家用过稀释没？若是吃过也不碍事，这东西放1夜只会更入味儿。还没用呢，芝芝进屋坐坐。我家的摊位都开在附近，铺位租子高，地方小，只成在家里杀猪。等再攒2年，买下自己的铺子，就不用在家弄这些了。婶子说的哪里话，我不是介意。只是看您家这些家伙上特殊，外头没见过，才多瞧了2眼。张叔，哈哈哈，你婶子说的不错，你真是个不一样的好孩子。猪下水怎么会这么好吃？太好吃了，比排骨还好吃！你们吃慢点，吃慢点啊！人家姐姐说了，这东西不怕放。等做好稀食，热一热再吃。芝芝的手艺真是没话说，一碗卤下水就把他们弄老实了。张叔张婶是长辈，不必称呼我姑娘，唤我芝芝就好。我叨扰不是为了旁的，是准备凭手艺做点小买卖，想从您家进肉。你要什么肉？要多少斤？我准备做卤下水夹馍。另外再做些肉包子之类好吃好拿的东西。第1日试卖，先弄3、5斤梅花肉和前腿肉。猪下水1整副我怕卖不掉，做太多也费香料。我家本钱不足，所以猪下水也不多要，先要10斤。这个量不难，明早我剁肉，你过来，剁好了你先挑。不过价格方面，价格当然是价走。成。码头临时摊位费一般20、30文，线下天冷。前海滩涂容易结冰，中小船少，冬日临时摊位费20文就行。船少，生意比平时淡些，但那边有自己的商业圈，主顾不只有商客，还有码头苦力和附近百姓。就是那处鱼龙混杂，条件实在差。我有个朋友在那儿练摊儿，冬天虽然挣得少些，覆盖摊位费劲够，只是风吹日晒，人老得快。谢您提醒，我不怕苦。
千难万难的过来了，还怕这些？馋坏了吧？搬家总归是大事，条件不好，一碗手擀面配卤下水，也算庆祝大餐。娘，快来趁热吃面！我灶上没熄，吃完还能好好洗漱，晚上睡个舒服觉。姐姐吃我的吧，还是吃我的？真不用，我按大家平时饭量下的面，已经饱了，吃撑晚上睡觉也不舒服。你们敞开吃。刚准备喊你，就听见你起身了。娘怎么醒这么早？晚上睡不惯。这袄子沾水不知多重，娘是怎么没吵醒我，把它洗干烘好的？娘没事儿，上午补一会儿觉就好。倒是你这袄子实在脏了，穿干净立整些，也方便你在外走动。芝芝来啦，我还想着晚些再喊你，是不是吵醒你了？我还想着晨间得去置办摆摊家伙货，万一误了时辰怎么办？多亏您家响动，不然我还指不定什么时候醒。芝芝来看看要哪里，看好了我切给你。这里帮我切3斤。总共95文。谢您家的好意，回头做了吃时，我再送些给几个弟弟解馋。这肥肉熬点猪油，包进素包子里最鲜润。我要置办摆摊用的家伙啥？一种挑担子式，一种推车式，价钱差不少，铺子里都有现成的。若加上杂七杂八的东西，再配2个大小水锅，一整套下来1两半银子。小哥别担心，唐记出品，用个3、5年总归没问题。若哪里不对劲儿，随时找我修补。若小哥回头有更好前程，不做小买卖了，也能结轿卖回我家。线下可有人家折旧卖来的？后院倒真有一辆，昨儿刚收来的，成色不错，就是前头主顾卖臭豆腐，木橱上经年累月沾了味儿，轻易盖不过去。若小哥愿意，500文钱。可话得说清楚，这车特殊，再经一次手更不好卖。你用几日想卖回来，我至多给100文。2口小铁锅就值200多文，其余等于半卖半送。只要我的卤味能盖过臭豆腐味，就是稳赚。就他。娘怎么还没睡？时辰还早，我想着你买摆摊家伙事回来，总归需要人帮着洗刷。你这是做什么？我怕有老鼠叼走姐姐买的肉，帮你看着呢。小院空过许久，没有老鼠洞不代表以后没有。做吃食生意，卫生绝不能出错。等手头宽裕，得考虑养只小猫。支援看火。好。
码头比家里还冷，骨汤带出去坏不了，面条只带面粉，卖不出原样推回来。娘，知远，你们在家吃这个，药也按时喝。路上慢些，不急这一刻。姐姐，摊子一定会卖光的。那边应是固定摊位。卖什么吃食？有包子，肉的、半肉的和素的，还有卤下水、骨汤面条。肉包怎么卖？肉包3文钱一个。别家都卖2文，城里铺子才能卖3文。你这小子忒黑心，在码头漫天要价，我闻着你包子还有点臭，属是黑心肠。2斤猪肉50文，不算面粉、调料、柴炭和人工，一个肉包成本就接近2文，卖3文已经是薄利多销。什么味道这么香？我也闻着了。走，瞧瞧。客官，可要用些吃食，小摊刚开业，肉包3文，半肉2文，素的1文。不必介绍价钱，也不必说包子，包子哪里没得吃？我就想吃点别处吃不到的。客官问的是这个吧？我自己卤的下水，里头还有白萝卜、豆干、豆泡，夹在白面馍里正好，不贵，5文钱一个。这么香才5文？我没散钱，也不想要铜板，你看着替我装吧。好。我看别家的夹馍都是切开一半再塞馅儿，你这怎么全切开？其实一样，只是我这萝卜切得厚，加上旁的东西怕塞不下，把萝卜挤烂了。客官若需要，不用。我看你这样也挺别致，就按原来的弄。头一单生意，送您一个肉包尝尝。好像不少人特地避开这个拐角，唉，连过都不过来。卤味再香也吸引不了他们。天寒，大娘喝口热汤再往家去，没得着凉。小哥真是好手艺，这骨头汤香浓鲜美，难怪买你包子的人都赞不绝口。可惜老婆子卖半日鱼也只挣几十文，不然一定照顾你生意。大娘误会了，我不是让您掏钱光顾，只是发现这位置市口好像特别差，想跟您打听2句。小哥不知道，你这位置虽偏，从前却有一家经常在这儿卖吃食，摊主姓赵，是个比我年轻些的妇人。他和我一样住得远，每次也在边角位置，我俩常挨着，还算相熟。前2日，这码头上出了件大事，有几个客人在赵大娘摊上说东西难吃，嚷着退钱道歉。赵大娘是个厉害的，争2句就动起手，偏他还以寡敌众，把几个男子打翻在地，领头那个头都破了，流了好多血，官府都惊动了，全码头都瞧见，议论不止。我知道这是忌讳，可厉害的是前头那家，又不是我家，地上也没血迹，大伙儿至于这么避之不及吗？唉，要不说巧呢，你不只选了赵家原来的地方，连推车、矮桌、板凳都跟前一家像得很。别说旁人，就是我这常年在赵家旁边摆摊的，早上都晃了神，以为还是他家来开摊。您说的赵家摊子，不会是做臭豆腐的吧？你咋知道？我买的就是赵家的推车，哪想到还有这一场官司。买到赵家的推车，又摆在人家原位，卖鱼大娘都误会，旁人怕也以为我和赵家是一家。改装推车的钱不能省，明日还得早点来，换个远离是非的位置。才中午，还有大半日，炭火带足了，凉了再热，等有人空出位置，再换炭。在那儿呢，就是那家。不会是被赵大娘打的人家来寻仇吧？小哥没走就好，你那吃食做的那般好，我都担心你的吃食卖光了，一早走了。还没有，您是想再买点什么吗？我家的船只在这停留1夜，
明儿个天刚亮就准备出海了，想在小哥这儿多置办些干粮。小哥先把摊子上的东西都装给我。一船人的干粮，这不是小生意。先把这笔银钱结了，咱们再说后头的。好。方才看小哥严阵以待的，是不是我们动静太大，把你吓着了？确实有些意外，没想到您会这会儿过来。确实早该过来的，只是有事耽搁了。我先前还跟大哥显摆，说只用一个小银褂子，就买来这么些吃食。小厮偏偏说，那白面夹馍里夹的不是猪肉，是猪下水。大哥只问我，外头小摊洗没洗净，我敢不敢吃？还说猪下水便宜，我那5文钱未必真占了便宜。那大哥也挑不出错。后来他才把增补干粮这事交给我，让我自己办。零头我给您抹了，一共240文。宫中采买，按账走。小哥收好。银钱没错。好了，那么现下该论论后头的了。我的想法是，小哥今晚直接跟我们上船，在我们船上做饭，顺带也教教船上那个不长进的厨子，别再做那些难吃的东西，为难我们的胃。价钱好说。若我真是小哥，去船上做一夜，少说几两银子。可我是女子，家里还有娘支援，初次合作，又是在别人的船上，船若真开走，我连哭都没地方哭。我们江记船行虽不算多大，但也是老字号了，常年行船的。小哥若不知道，可以和其他人打听一番，不会亏待你的。我家中不太方便离人，过夜怕是不行的。若是不上船去……哦，这样啊，是我唐突了，那就不去船上。小哥今晚做了，咱们明早交货，如何？可以。出海行船，短则月余，长则小半年。卤下水、菜包、肉包这些都不算特别耐放。白面夹馍50个，各色包子也要，肉包、菜包、豆腐包各来50个。至于旁的馒头、饼子，不拘什么东西，只要味道好。小哥看着做，能做多少我要多少。明日天亮前交到码头。对，天刚亮我们就准备出海，这是定金。明早我准时到。耐放干粮，时下无非馒头饼子，可长途赶路，谁能拒绝一口热汤面？一晚上来不及做面，那就先做调料包、火锅底料那样的固体酱包。船上厨子手艺差也不怕，热水一冲，涮鞋底都香。走吧。别的不怕买不到，肉得赶紧买。明日天亮前交货，等张叔明早起身就来不及了。张叔，芝芝怎么过来了？可是遇上了什么事儿？没有，今儿个遇到了个大主顾，让我给他们船上做些干粮，明儿个天亮前就要交货。我想着再来买些肉，叔这里可还有好肉？有，今儿个变天，肉正愁卖不出去。你要多少？叔给你挑。今儿个事忙，等忙过今日，我再给您家送些吃食答谢。街坊四邻的，你又买了我家的肉，几步路功夫而已，不值当什么。牛肉做酱最正宗，可耕牛不能杀，价钱也不是现在的我能碰的。猪肉也够用，只要香料配得准。芝芝，怎么又忙上了？接了个大单子，明早天亮前交货，今晚得赶出来。
火别太大，帮姐姐看着。好。宋家又做什么呢？这香味儿比前头卤味还勾人，赶明儿说什么都得买一点儿。娘，我闻到了，就是宋姐姐家。先吃这个垫垫。这汤底真有那么好喝？把你都喝出神了。太好喝了，汤比面还好吃。姐姐往后要卖这个了吗？一定会很多人买的。那倒没有，这东西一般人家消费不起。这次差不多30人份，光食材就花去将近1两银子，一份调料的本钱就30多文，够不少人家一天伙食了。而且新奇东西容易招眼，咱们现在根基浅，户籍还没捞上，秘方若传开，不见得全是好事。卖给江家船行正合适，他们不是本地人，也不是做吃食买卖的。等咱家站稳了，会有更多更新奇的吃食。这样他们拿的时候就不会混了。我来。我也来。大船不可能全靠临时采买，那边多半就是江家长期合作的供货商。小哥有心了。都是我娘帮的忙。白面夹馍好分辨，包子大小小差不多，我娘在封口做了记号，您家看着记号拿，就不会拿错。那么点东西，江家要是想要，我们如意楼随便派几个小帮工也能做出来。哼哼，何必去跟不知根知底的人家定做呢？小哥别同他一般见识，那位袁老板和我爹是旧友，平日里就爱冲长辈，又不知道抽哪门子风，我又没有少定他家的。前头您让我不管是什么干粮，只要能保证好吃，只管做。无奈我一个人2只手，做不了太多，便另外做了一些酱料，同样不多，也就30人的份儿。不拘是下面条还是烫菜吃，都极美味，而且是我独家秘制，保管您前头从未尝过。真有那么好吃？我家往后还准备一直在这儿做吃食买卖，不会骗人。酱料包里搁了不少香料，一份50文钱。您若是不信，我现场冲一份给您尝尝，尝味这份不收您的银钱。50文钱购买50个大白面馒头了，金子做的调料不成？彭举，你涉世不深，莫要被这油嘴滑舌的小子骗了。谢袁叔提醒，又袁叔提醒，我跟这小哥聊得来，被骗了我也认了。30份全要了。原先说好的50份白面夹馍和150个包子，是550文。多做的白馒头1文一个，大烙饼2文一张，酱料包30份，1500文，合起来2200文。扣掉前头您家给的半两银座子，再给我1700文就成。银座子和铜钱都行。小哥手艺好，算术也精，往后必然有大前途。货已交清，祝2少爷一路顺风。等我这趟跑完回来，小哥大概已经开上自己的铺子了，到时候可别同我涨价。承您吉言。彭举，不是袁叔多嘴，识人不清，被人骗了，还当着众人赌气买下，这不是做生意的样子。1、2两银子也是银钱，你不能仗着家里宽裕就不把银钱当银钱。你看你大哥何曾像你这般？按着袁叔说的，我若真不把银钱当银钱，我跟您家订什么干粮？跟吉祥酒楼去订，不是更好？二少爷年幼，您别跟他置气。二少爷随口说的，咱们老爷跟您都多少年的交情了，您担待一些。袁叔人不坏，就是爱说笑。
我像你这么大的时候，他见了我也没有好话。一开始那卖白面夹馍的小哥还在呢，袁叔就阴阳怪气，说我不该在不知根不知底的人家那里定吃食。后头我跟人说一句，他就跟一句。等那小哥走了，他倒好，直接当着2家伙计面前训我。我和那小哥确实不熟，前头他把那酱料包夸得天上有地上无，一份要50文钱，我本来还准备尝尝味儿再决定，后头光顾着同袁叔生气，尝也没尝，直接买了。那1两半银子，大哥从我月例钱里扣吧。那酱料包后头你尝了没？若滋味好，便证明你没有信错人，也就不用扣你的月例钱。还没有。伸头一刀，缩头也是一刀，是就是。他只说冲热水就能调好，再煮面条、烫菜都好吃，旁的什么烹饪手法都没说。不然咱还是把厨子喊回来，让他帮着参谋参谋。不用，包成小份，里头又分粉包、肉酱、菜包。若是骗子，没必要这样费功夫。怎么这么香？明明之前隔着油脂闻，味道不算多浓。大少爷，这是带着二少爷弄啥好吃的呢？大少爷也太疼二少爷了，背着我们给二少爷开小灶。不是开小灶，是我前头买的那个酱料包，随意搁水里一煮，就是这个味儿。几位叔伯，要不要来碗热汤？太香了，里头还有肉末，有白菜苞米粒儿，滋味也好。我尝着全是不常见的香料，偏又配得稳。有这么一碗汤，吃啥都吃得下。二少爷是个有福运的，随便结交个小哥，居然能做出这样的汤。这汤要搁大酒楼里卖，不得好几十文一碗？50文冲出来这么多，值！把厨子喊回来，包子、夹馍都翻热，一道分给大家吃。我没被骗，可这点吃食总有吃完的时候。后头又得吃如意楼的干粮，配船上厨子的手艺。半年后回来，那小哥可千万真把买卖做大了。堂叔，这车帮我改一下，不用大动，只要和原来的模样区别开，还得好推好放。50文，3天内做完。成。要不咱们来算算这趟挣了多少银钱？第一天摆摊卖了将近90个包子，一个差不多挣半文。包子这块有45文左右，大头在白面夹馍，猪下水、萝卜豆干都不贵，一锅卤汤还能用2、3回，一个能挣2文钱。前后卖了24、5个，也有50文，加起来95文左右。扣掉20文摊位费，第一天赚75文。一天70多文，一个月便是2两多银子。这还只是第一天。第二日，包子、馒头、大饼一共250个左右，单个粒头都在半文上下，就是125文。50个白面夹馍挣100文，大头是秘制酱料包，一份挣10文左右，30份就是300文。第二日合起来500多文。去的早，回的也早，衙门关卡没人，摊位费也没收，2日一家600文左右。二手推车加改装的钱挣回来了。咱家的日子会越来越好的，得亏听了芝芝你的，咱们自个儿出来单过了。美食能安慰人，钱才是真正的底气。等我这2日把家里的被褥缝好，也能腾出手接些缝补活计，帮补家用。你挣的银钱就攒起来，先交户籍银钱，往后再给你做嫁妆。嫁妆？我现在只想挣钱养家，把他娘和照顾好。
这样就成。15文一条，大的3、5斤，不杀不刮鳞。前头卤味和酱料都重口，知远还在养肠胃。今日做点清淡的鱼头豆腐汤。你家这是又要做啥好吃的？张家嫂子前头可说了，你给他们家送的吃食，把他家3个吃惯了肉的小崽子都降服了。我们不白要，该给多少银钱就是多少。你做了，可得给我们留一份。娘想接针线活，得先和左邻右舍熟起来，吃食正好能把话头搭上。前头做的是卤下水，后头做的是船上人家的干粮，口味都重，不好消化，不大适合年纪小的孩子。今儿个本只准备做个鱼头豆腐汤，但看见鱼好，我多买了一点。您几家的孩子若是想吃，我做个鱼菜可好？鱼是便宜，可腥，刺也多，孩子吃着不放心。没关系，我先做，到时候几位婶婶嫂子看过闻过再。啥到不到时候的？你连猪下水都能做得那么好吃，只香不臭，一点鱼腥味算啥？我家那3个崽子就等着你下厨呢，甭管做的什么，我家都得订上，晚了可就没有了。那我家也订上，我家也是。娘别沾手了，就做2个菜，有弟弟帮我弄火，一会儿就成。您帮我把推车擦擦就行。姐姐每个都捏的一样，等会儿先给你尝。好吃？好吃，一点都不行，还弹。好喝，一点不行，我再也不说鱼难吃了。这个甜甜酸酸的也要。多少银钱一碗？快给我们来一碗！对，我家刚刚也是订了的。鱼丸3分1碗，糖醋酱另算1文。还有一些没煮的，按份卖，也是3分，回家自己煮，每份多1个。冬日里耐放，留几日也不怕。小哥家啥时候再做这种不常见的吃食？也顾一顾我们这些远处的街坊，我家孙子正嘴馋呢。平时我都在忙外头买卖，不一定什么时候做旁的。这样吧，大娘可以跟我娘多走动，下回也就不怕买不到了。宋夫人，望咱们可得多说说话。宋夫人真是有后福的，我家孩子和你家的差不多大，哪里会这样能干？宋夫人搬来后也该多出来走动走动，远亲不如近邻嘛。我这几日忙着给家里缝制冬日里的东西，便没有和诸位打招呼，见谅泽哥。我们哪是责怪你，还指着你家孩子在做吃食，给孩子们打牙祭呢。你需要缝啥东西？一个人忙得过来不？需要我们帮忙不？宋夫人这活真不错，这针脚那样式真不比铺子里卖的差。同样一个人一双手，你家孩子做吃食格外好吃就算了，你做针线也能把人比下去。我家祖上是鲁地，后来搬到江南一带定居，一直做的都是这方面营生，我便耳濡目染，跟着学了一些皮毛。不是说这家卖吃食吗？怎么又论起针线了？啥帽子夸成这样，让我瞅一眼。哎呦，李家妹子这是干啥？平白糟蹋了好物样儿。我方才没使什么劲儿。你日常手劲儿就大，一人能搬2、3袋水冕，这小东西哪里经得住你撕扯？我亲眼看你扯坏的。那我赔。不碍事，针柱功夫本也不止缝制，还有补这一条。
哪像补怪处，倒像专门绣上去的。我前头还觉得这帽子过于朴素，本想绣个图案，一时没想到绣什么。现下好了，正好补个小兔子上去，回头把这个图案绣完便没事了。娘不是不会和人打交道，只是从前在宋家被规矩压得不愿伸手。不是说了让你歇着，怎么又把收拾的活抢了？饭快好了，娘那边如何？我接到第一个单了。什么单？方才那帽子是李家媳妇儿争抢时弄坏的，但当时人多手杂，我也没要他赔，只把口子补了，顺带展示一下绣制。李家媳妇儿大概不好意思，后头说她准备给娘家侄儿做一套虎头鞋、虎头帽，东西都买好了，却不知道从哪里下手，便交给我来做。娘要了多少手工费？小孩子东西小，布料、棉花又不用咱们出，我要了30文钱。30文的小买卖，还得做上1、2日。你随手弄个鱼丸出来，附近卖卖便是几10文进账。娘，这不是几文钱的缝补小单，是考验真功夫的虎头鞋、虎头帽。我不过给您递了个梯子，让您和诸位大娘大嫂说上话，您自己一出手就接到第1单了。只要这第1炮打响，往后娘挣的说不定比我还多呢。到时候您可别嫌弃我。你这话说的，娘还能嫌自家闺女？等娘挣够了银钱，可不叫你再做摆摊那样的辛苦活了。成啊，那就跟前头说的反过来，等娘挣到了银钱，给我盘个铺子。